面中心从三级提升为二级。卡奴台风紧逼，桃园市长张善政坐镇应变中心，亲自主持防灾会议。此时此刻，他的脸书被网友灌爆。晚间八点，桃园市府宣布风雨未达停班课标准。8月3号，桃园市正常上班课。网友就问：说好的北北基桃呢？要不要跟蒋与侯通个电话？原本说好跟北北基同步，现在变你同步吗？当了市长说话不算话吗？有人叫他再仔细想想，晚间10点再给一次宣布的机会。我可以理解说，新北为了他整个新北的这个整体性，他必须要做这个停班跟停课的决定。台北因为被新北包在中间，所以他应该也要做停课跟停班的决定。8月2号晚间，桃园没在路上警报范围，但基北北桃其实是共同生活圈，双北之间就有超过50万人通勤，还有往返桃园工作的，到底是要上班还不上班？是在新北或是台北上班的桃园的朋友，其实依照劳基法是可以不用去上班的。那反过来呢？如果是住在新北和双北跟基隆朋友在桃园上班的话，其实本来在户籍地在那边就可以不用来上班。针对台风假基北北桃以往都有共识决，这一次不同调。桃园市府回应，指的同步作业是指基北北桃四县市一起决策。晚间确实也经过决策平台讨论，考量风雨预测，维持正常上班上课。与北北基不同，桃园不放台风假。而对比应变中心一级开设的北市府，市长蒋万安在脸书发文，请大家放心，我已经宣布停班课，要注意自身的安全。网友灌爆按赞喊帅，蒋万安、张善政两位首长的脸书两样情。 TVBS 新闻廖宗庆桃园台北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